Hello， 大家欢迎来到明明实验室。现在由我表弟表演打火。来，好，我们好，哎，真看不到我。Hello， 大家欢迎来到明明实验室。今天我们测评一款打火石，非常原始的打火石。这个名字叫火镰刀，不是啊，这是锻造的锻造火镰。哇，怎么感觉这个有点像孙悟空的这个叫什么紧箍咒？紧箍咒啊？没觉得？特别像。这什么啊？打火的。打火的，打。哇，这个感觉真的像是锻造的，但这个特贵啊，80块钱。这个。然后还有这个石头，打火石啊，石头。这个可以打出火来？不知道，我也没试过。哇，这是哪里捡到的吧？这石头感觉有点那个怪味。这打火石啊，感觉是烧了的石头，我也打下来。要用这个打。哎，这个是碎了吗？是碎的吧？肯定是路上随便捡的。路上随便捡的石头有这么好吗？这个很好吗？路上随便捡了个好石头啊！捡了个像打火石。这个是非常原始的打火设备，这个打火效果肯定是不怎么样。用的时候就握住这个火镰啊，这样握住。我感觉这个也可以当防护武器啊。我手黑了，手都黑了。然后再这样打，我试一下看能不能打出火花来。有没有？没看看。有一点火花耶。看不出来哦。对，有一点。这确定能打出火来？是有，但不是很多，感觉还没有小时候捡的那种特别白那种石头这样打，2个石头这样打能打得着？打过了。打得着？打过。感觉那个火花还更大。哇，有点。这火花不是很大。没事，这个火花又不会点燃。有点烫。有烫吗？这个？哦哟，这个手疼。然后这个是需要配合着这个炭布啊，才能点着。哦。看到这个，你的力气还真大，有可能要涂点油嘞，不然怎么上面有？首先说明这个实用性肯定是不怎么样，没有现在的那个打火石好用啊。我们试一下，这样把这炭布放到石头下面，然后这样打。啊！打着了，没想到这么快，你看，直接打着了。我感觉不是这个好用，是这个炭布实在是太容易点着了。然后总的来说，这个原始的火镰它用起来，我感觉真的是特别原始啊，真的是一个铁一个石头就能打出火花来。但是这个一定要配合这个炭布来用啊，一定要是那种特别易燃的东西才能点着。像一般的纸啊什么的就比较难点着，但这个价钱是80块钱，还是比较贵啊。但他说是锻造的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好了，今天这个火镰就测评到这样。如果大家想看我测评的，可以在下评论。好了，拜拜。